姐妹们，荔枝炖鸡汤你喝过吗？去饭店吃了一次，真的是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味道非常鲜甜，绝对不是黑暗料理啊，很好喝的。在早市买了半只鸡，40块钱，商家说是土鸡，我估计应该不是那么便宜。加点面粉，面粉的吸附力很强，把血水杂质都能洗干净。放一点葱姜料酒，把鸡块焯一下水。如果是现杀的鸡哈，都不用焯水，随便怎么炖都好吃。现在正是吃荔枝的季节，俗话说一颗荔枝3把火，你直接吃哈，吃多了怕上火，用它来炖鸡汤，温而不燥。就是我买的这几个荔枝是没有核的，有点小贵，30多块钱，再放几个红枣。我每次炖鸡汤喜欢再煸炒一下，煸炒出水分和油脂，吃着不腥气也不油腻。当然你觉得麻烦不炒也可以，倒进砂锅里，来上几片葱和姜，还有白芷。炖肉不放白芷，香味减一半。最近天热，我们家空调都快吹得冒烟了，娃还喜欢吃冷饮，所以我炖汤呢喜欢给里面加点4神汤的食材，多吃好处很多，里面有芡实、莲子、山药和茯苓，炖汤熬粥呀，然后泡茶呢都可以，这个是老中医配好的方子，很方便的。煮开之后转小火炖上40分钟，鸡肉也炖熟了，闻着有着淡淡的清香味儿，再把荔枝加进来，开小火煮上10分钟。调味只需要加一丢丢的盐、枸杞、小葱花点缀，这样炖的鸡汤哈，清甜美味又有营养。我们家老大说我炖的鸡汤和上次在饭店喝的味道是一样的。荔枝炖鸡汤应该广东人经常喝哈，很好喝的。